好吧。今天下班给猫做一顿饭，然后这是我们今天的主角小奶油。然后今天的主料有鸡胸肉和三文鱼，还有一些鸡内脏。鸡心，哦，这个太恶心了。这个真的好恶心。然后三文鱼，三文鱼比较那个要当心的就是它的鱼骨头，千万不要放到猫饭里面。奶油，奶油。主料是用了鸡大胸，放一下，2块鸡大胸，放到料理机里面好方便打油。反正它最后切的形状和大小都不是太讲究，反正它到最后都是那种肉泥一样的形态。鸡胸肉、三文鱼还有鸡肝和鸡心，基本上内脏和肉的比例在内脏占5%左右，然后鱼类占了30%，然后鸡胸肉占60%，这样子这个比例对猫来说是营养比较均衡的。把鱼放进去，打一打，盖起来，倒进去，把鸡胸肉放进去，靠，还没有种屎的感觉，然后把它搅拌一下，混合一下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完美哦！这个颜色像假的一样，鲜艳，然后非常的。2,000 years later。好啦，熟了，我们开锅。它就像我们人吃的肉美子炖蛋一样，没有任何区别，但是实在是太香了。太不给我面子了。他觉得烫。有可能。表演，开始你的表演。吃呀吃呀，马上放好酒吧。哎，这里放一袋猫粮就 OK 了。哎，猫粮外卖好了没有？就跟人家猫饭外卖可以吧？猫饭外卖。